作者俄式老五，播讲小编 C 音水笑。第902章怯战。飞船内舱，威界恭谨地站在庞杰身前。师祖，那些新招来的弟子似乎不服魔无忌，眼看着要打起来，我要不要去呵斥一下？之前宗门一派和气，弟子没有棱角是对的，因为我们宗门在韬光养晦，现在宗门需要发展，就必须要有竞争，只要不出人命，弟子间的争端我们不必插手，一潭死水的宗门不会有多大发展的。可莫无忌最多不超过御神三层，而且资质极差，那蒲隐可是上等资质御神九层，如果打起来，莫无忌必不是他的对手啊。威界急忙说，他还是很满意莫无忌的，不仅仅是因为莫无忌是他亲自招收，更重要的是莫无忌将宗门迎接办得非常体面，没有失了天凡宗大宗门的气势。我看中的是莫无忌的能力，他的确不是蒲隐的对手，但他和蒲隐都是御神境，哪怕一个是一层一个是九层，一样都是御神，若他在占据大意的情况下，连同在御神的蒲隐也无法说服，那就让他一直当外事殿的殿主吧。是师祖。威界赶紧应声，但他的心中显然是不以为然，这摆明就是要通过斗法来解决，莫无忌斗法没有实力，如何说服蒲隐几人？哪怕他威界这种能说会道的天才，也无法靠嘴巴在这种时候说服别人吧。因为莫无忌那句还有谁对他是大师兄不满就站出来，结果在蒲隐之后不但站出了淡雅和焦向奇，在这之后又有几十个人站出来，在他们眼里，莫无忌这句话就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最后站在莫无忌这边的只剩了九个人，这九个人还包括了苦菜、翟不同、阴林和他自己，也就是说新招收的弟子只有六个人同意莫无忌是大师兄，甚至这六人还有四个是一开始就站到了莫无忌这边行礼而没有走开的。如果他们知道莫无忌的支持率这么低，也许现在都在后悔为什么要过来了。蒲隐对站在他身后的三四十人一抱拳，多谢各位师弟对我蒲隐的支持，我蒲隐定不让大家失望。说完之后，他才对莫无忌说，莫殿主，如果这次是去游玩或者是闲事，我一定不和莫殿主争夺带队师兄之事，但这次是去神域朝，关系我天凡宗的未来，我蒲隐不得不争，我是天凡宗的一员，就算威界长老怪罪下来我也认了，只要神域朝结束回来的时候，这带队大师兄的位置我自是要交还莫殿主。蒲隐若是没说最后一句，莫无忌还毫不在意，强者为尊这个道理他早就习惯了，可在蒲隐说出最后一句后，他便知道这家伙就是个伪君子。他心中冷笑，闹这么大如果维界长老还不知道，难道维界长老是个白痴吗？蒲隐说话的口气之所以越来越严厉，那就是因为知道了威界长老的默认姿态，回来再将大师兄的位置交出来这种事情，这话连鬼都不会相信。蒲隐师兄真是光风霁月，淡雅钦佩。蒲隐说完之后，淡雅更是清脆无比的出声附和，淡雅出声，其余的人自是纷纷跟着赞扬蒲隐师兄。蒲隐该拉拢的早就拉拢了，此刻所有人的目光都看向了莫无忌，只要莫无忌同意和蒲隐比斗一场，那结果就不会再有任何变化。和莫无忌比斗一场，莫无忌输了，那蒲隐是实打实的大师兄，蒲隐如果输了，哼，蒲隐师兄可是御神九层又是顶级天才，怎么可能输呢？莫无忌淡淡地说，蒲隐师弟，斗法我是不会和你斗的，我天凡宗同门师兄有爱护主，我的刀是砍向对手的，而不是指向同门。
莫无忌这话一出来，立刻引起一阵阵的议论，一些鄙夷的目光早就落在了莫无忌身上。什么刀不是指向同门？这根本就是自知不是蒲隐对手而选择了逃避。更多的人都是暗自摇头，宗门居然让一个懦夫家伙来做大师兄，如果不是蒲隐师兄站出来，他们天凡宗的弟子到了神域朝，谁知道要丢多大的人呢？就连站在莫无忌身后的人亦是无比失望。也许除了苦菜之外，这里所有的人都为莫无忌的怯战而感觉到失望。即便是他输了，也比怯战好得多，至少要有勇起来战斗的心，而非做一个懦夫。只有苦菜知道无忌大哥的厉害，无论无忌大哥是为什么，他都不会认为无忌大哥是怯战。莫无忌心中冷笑，他根本就不在意这些人说什么。别看他才是御神一层，蒲隐已经是御神九层，要是真打起来，他完全相信自己能够干掉蒲隐，这完全是一种来自心底里的自信。但他能杀了蒲隐吗？根本不现实。他的神通，无论是神念剑意、生死轮还是七戒指，都是顶级大神通，不要人命他还施展出来做什么？而且他看见蒲隐在御神九层圆满，对天地大道的领悟更是达到了突破的边缘，如果他和蒲隐动手施展这些大神通，只要不杀了蒲隐，就有六成以上的把握会让蒲隐在那种生死之间顿悟，从他的神通道运中感悟出新的神通规则。无端端的，他为什么要帮助蒲隐呢？要是不是施展顶级大神通，施展重击四道出来，一样会让蒲隐感受到他的神通道运，帮助蒲隐顿悟。虽说重击四道略差，但莫无忌仍旧不愿白帮蒲隐的忙。而且因为他不杀蒲隐，他的神通就会有破绽，这种破绽在其中的蒲隐一定能够清晰捕捉，越是生死之间越是容易让蒲隐感悟。他和别人不同，他的神通和道可都是自己开创出来的，现在他刚刚进入御神一层，一旦动手，各种道运将最为清晰。一旁的蒲隐摇了摇头，莫殿主可真是让我失望啊。你们愿意相信蒲隐师弟也可以站过去。莫无忌完全毫不在意，反倒对身旁数人说，尽管有两人犹豫了一下，但八个人没有一个站过去。能被天凡宗招收进来也不是傻子，如果刚开始的时候站过去，那谁都没话说，现在都站好位置了，再过去那不但得罪了莫无忌这殿主，将来亦会得罪大师兄蒲隐。毕竟一开始他们的选择并不是蒲隐大师兄。见没人过去之后，莫无忌朗声道，从今天开始，我带着你们九个人，蒲隐师弟则带他身后的人，至于在神域朝中能否获得机缘，大家各凭能力，等神域朝结束之后，大家若愿加入我凡人峰，我同样欢迎。好了，此事就到此为止，大家各回舱内休息吧。莫无忌这种说法等于默认了蒲隐争权成功大半的事实，众多弟子都能想象得出来，等从神域朝归来之后，宗门的大弟子将会变成蒲隐。蒲隐微微一笑，对莫无忌说，莫殿主还是有办法，既然如此，那我就当仁不让了。说完之后，他便对站在身后的众多弟子说，多谢大家对我蒲隐的信任，神域朝的确各凭机缘，但我相信实力更重要。他似乎觉得莫无忌已经同意了将大师兄让给他一样，支持蒲师兄的声音比之前响亮了一倍不止。莫无忌的退让让蒲隐获得了更多人的认同。进入内舱之后，阴灵还是颇有些不甘心，莫师兄，要我说就跟他打一场，大不了输了。他对莫无忌还是非常钦佩的，虽然莫无忌怯战，但莫无忌的能力他可是亲眼所见。蒲隐的实力也许比莫师兄强，但若让蒲隐去接待宾客，
他百分百肯定蒲隐是做不到莫无忌这样的。就是，我都恨不得去教训这家伙一顿，只是可惜我不是这家伙对手。哼！翟捕童一样不舒服地说。莫无忌笑了笑，他将目光落在了那略胖的年轻男子身上。你叫什么名字？回答师兄，我叫猪。略胖男子赶紧躬身回答。猪？好在莫无忌很快反应过来，不是家猪的猪，而是诸葛的猪。这个猪是唯一一个大部分人都支持蒲隐的时候特意绕过众人站在他身边的。莫无忌也未询问为何猪不和别人一样，而是说，还有几个月的路程，大家尽量闭关修炼，我也要闭关了。韦界则再次来到了祖师的住处。祖师，我们是不是选错了？那莫无忌居然怯战了，虽没说直接将大师兄的位置让出来，可他的表现和让出来没什么区别啊。庞杰微微一笑，摆了摆手说，你不用管这些了，回去继续闭关吧，你的修为还太差了些。是。韦界不敢多言，赶紧退走。庞杰的目光落在了还在甲板上为众多弟子讲话的蒲隐身上，他摇了摇头，蒲隐的功利心太重了，在这一点远不如莫无忌。尽管他对莫无忌选择的方法同样失望，却知道莫无忌是真的万般无奈。在他看来，莫无忌的修为应该是在御神一层，绝不会是御神三层。让一个御神一层资质寻常的弟子和一个御神九层的天才弟子斗法，这的确是为难莫无忌了。不过他却不认为莫无忌是怯战，莫无忌连在他面前都敢为苦菜开口，又岂能在蒲隐身上真的怯战呢？不朽凡人本集播讲完毕，欢迎继续收听由小编 C 和捏水笑为您播讲的不朽凡人下一集。